欢迎来到八道说篮球的频道。今天八道字母哥与雄鹿的缘分由来已久，他在这里从初出茅庐的青涩少年成长为联盟的顶级巨星，斩获常规赛 MVP， 率队登顶总冠军。那些年，他为雄鹿倾尽所有，球队也因他声名远扬。然而，职业体育的残酷就在于，成绩与胜利永远是衡量一切的标尺。名记 Shams 在节目中的爆料，将字母哥内心深处对未来的考量毫无保留地展现在大众面前。Shams 语气笃定地透露，字母哥对雄鹿的爱毋庸置疑，这支球队承载了他太多的回忆与汗水，是他职业生涯腾飞的根基。但在他心底有一种渴望熊熊燃烧，那就是对赢球的执着追求。每一年的征战过后，尤其是休赛期，当字母哥静下心来审视球队阵容时，他思考的不仅仅是当下的胜负，更是未来数年能否持续保持夺冠竞争力。他深知在这个强者如林的联盟，稍有懈怠就会被对手甩在身后。雄鹿虽在过往取得过辉煌战绩，但近年来联盟格局变幻莫测，各支球队军备竞赛不断升级，东部注入热火，凯尔特人等劲旅持续补强，西部的湖人、掘金等队也实力超群。字母哥看到周围的变化，心中对胜利的渴望促使他不得不为自己的未来谋划。他曾毫不避讳地公开表示，如果有朝一日他认定在雄鹿无法实现再次夺冠的宏愿，那么他会决然地将目光投向联盟的其他角落，去寻找那片能让梦想延续的新天地。本赛季，雄鹿管理层为了挽留住字母哥，同时也是为了提升球队实力，在运作上不可谓不努力。他们花费重金引进了库兹马，这位能里能外、经验丰富的球员为球队的锋线增添了新的火力点。无论是拉开空间的三分投射，还是持球冲击篮筐的单打能力，都能在关键时刻为球队排忧解难。不仅如此，雄鹿还一掷千金聘请了名帅里夫斯。要知道，过去一年里，球队相当于支付着2位教练的薪水，如此高昂的投入背后，是管理层期盼球队能在战术层面有质的飞跃，在季后赛中打出统治力的决心。而字母哥也用实际行动回应着球队的期望。截至目前，他本赛季的表现堪称现象级，场均得分、篮板、助攻数据均位列联盟前列。他凭借超强的身体素质，在内线翻江倒海，无人能挡。同时在防守端，他凭借长臂和出色的防守意识，多次成功阻断对手的关键进攻，将自己完全融入球队攻防体系，以一己之力带动着球队前行，完全有资格与亚历山大、约基奇并肩站在 MVP 候选人的讨论行列之中。然而，现实是残酷的，季后赛的舞台才是真正检验球队成色的试金石。雄鹿队上下都清楚，球队必须重回冲击总冠军，或者至少保底打进东部决赛的正轨，绝不能再出现季后赛早早被淘汰的尴尬局面。回顾过去几个赛季的季后赛之旅，雄鹿虽偶有高光时刻，但也多次折戟沉沙。那些惨痛的失利让字母哥刻骨铭心，也让球队管理层如芒在背。在全明星周末这样轻松愉悦的场合，字母哥面对媒体采访时，曾语气坚定地宣称自己永远不会向雄鹿申请交易，除非球队主动赶他离开。彼时的他，眼神中透着对球队的忠诚与眷恋。但在瞬息万变的职业篮球世界里，这样的言语承诺在残酷的现实面前，往往显得不堪一击。如今，随着字母哥最新下家赔率的新鲜出炉，整个联盟都陷入了疯狂的猜测与热议之中。纽约尼克斯毫无悬念地成为头号热门下家。作为全球最具影响力的大都市之一，纽约拥有无与伦比的商业魅力。这里的麦迪逊广场花园被誉为篮球圣地，每场比赛都如同盛大的节日，全球媒体聚焦，商业合作机会数不胜数。对于字母哥而言，登陆纽约意味着他的个人品牌价值将迎来爆炸式增长。他将不仅仅是一名篮球巨星，更会成为纽约这座城市的体育名片，书写属于自己的传奇篇章。这里的球迷热情似火，对胜利的渴望如饥似渴。一旦字母哥加盟，必将受到英雄般的礼遇，球队的票房号召力、周边产品销量等商业指标都将直线飙升。位列赔率榜4席的是篮网，同样身处纽约，篮网近年来在夺冠道路上一路狂奔，组建了豪华的巨星阵容。他们拥有顶级的进攻火力，战术体系丰富多样。字母哥若加盟篮网，将与杜兰特、欧文等球星组成恐怖的三叉戟，凭借彼此互补的技术特点，无论是常规赛的统治力，还是季后赛的攻坚能力，都将让联盟其他球队望而生畏。而且，纽约的同城德比将被推向新的高潮，每场比赛都将是火星撞地球般的激烈碰撞，
话题性与关注度爆棚。热火，这支拥有深厚冠军底蕴的球队，排在赔率榜第3位。迈阿密的热情、专业的教练团队以及球队坚韧不拔的比赛风格，都对字母哥有着巨大的吸引力。热火队善于挖掘球员潜力，打造团队凝聚力，在他们的体系下，字母哥无需担忧战术适配问题，只需尽情释放自己的天赋。过往几个赛季，热火多次上演以下课上的季后赛奇迹，他们顽强的斗志与出色的战术执行力，正是字母哥在追求总冠军道路上所需要的助力。再看西部，湖人与快船这2支洛杉矶的球队，凭借庞大的城市市场与辉煌的球队历史，赫然在列。湖人作为联盟的传统豪门，冠军奖杯数量众多，球队文化底蕴深厚。勒布朗·詹姆斯与安东尼·戴维斯的组合已经证明了球队的夺冠实力。若字母哥加盟，将组建起史无前例的3巨头阵容，内线强攻、外线投射、组织串联等各方面能力都将达到极致。总冠军奖杯几乎可以说是手到擒来。快船虽在夺冠征程上历经坎坷，但球队阵容深度不容小觑，拥有一众实力悍将，教练组战术素养极高。字母哥加盟后，能与伦纳德、保罗·乔治等球星相互配合，打造出攻防一体的超级战队，以洛杉矶为据点，向总冠军发起强有力的冲击。火箭、勇士等队同样对字母哥觊觎已久。火箭近年来虽处于重建期，但球队拥有充足的薪资空间，年轻球员潜力巨大，一旦字母哥到来，能迅速围绕他打造一支争冠球队。而且休斯顿的航天城之名闻名遐迩，科技与体育的结合将为字母哥带来别样的体验。勇士，这支以小球战术风靡全联盟的球队，拥有斯蒂芬·库里、克莱·汤普森等神射手，球队进攻空间拉得极大。字母哥若能加盟，内线强攻与外线火力将完美结合，创造出全新的战术打法，球队在西部乃至全联盟的竞争力都将瞬间爆棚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此前曾有一则爆料引发轩然大波。独行侠在谋划那笔轰动一时的东契奇和浓眉交易之前，曾怀揣野心向雄鹿抛出橄榄枝，试图用一套极具吸引力的方案换得字母哥，却遭到了雄鹿高管的果断拒绝。这一事件一方面凸显了字母哥在当今联盟独一无二的价值，他宛如皇冠上的明珠，是各支球队梦寐以求的夺冠拼图；另一方面也表明了雄鹿守护核心的钢铁般决心，他们深知字母哥对于球队的意义如同球队的生命线，一旦失去，未来数年都将陷入黑暗。但如今，随着赛季的深入，季后赛的脚步声越来越近，雄鹿的战绩、球队的化学反应、字母哥的个人感受等诸多因素都在时刻变化。如果雄鹿本赛季季后赛战绩不佳，未能达到字母哥心中对胜利的预期，那么他的去留天平或许将在一夜之间彻底失衡。届时，联盟格局将如同被推倒的多米诺骨牌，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各支球队的命运也将随之改写。球迷们此刻唯有屏住呼吸，拭目以待，看这位超级巨星在未来的岔路口究竟会做出怎样的抉择，又将为哪座城市、哪支球队带去希望与荣耀。